站在协会顶端的那个男人 King 灾害等级在他的面前毫无意义。上一话我们说到，就算是十一兆合体成功的黄色精子在 King 的面前也不堪一击，被 King 打败后，真正的神级怪人恶狼终于出场。 King 能打得过传说中的神级灾害吗？我是羽翼，一拳超人同人作品 King 大战怪人协会，我们继续说。恶狼直接一脚踩死了黄金，这不是人类最强 King 吗？真是幸运，作为这个历史性的时刻的见证者真是太合适了。英雄好像就剩下你一个了，真是冷清。算了，怪人协会也全军覆没了吗？居然还想拉拢本大爷，真是好笑。好像踩到了什么东西，恶狼拿起了黄金。话说你们刚刚唧唧歪歪的在说什么东西？这东西长得还挺别致。 King 看着恶狼，怪人而已，已经被我消灭掉了。英雄猎人恶狼，话说回来，现在的你也是怪人吧？ King 的气场十足。恶狼看着自己的身体，怪人，确实感觉到自己的身体有着奇妙的变化。如果是真的成为怪人的话，那也算得偿所愿了。恶狼看着 King， 我的回答要是是呢？ King 跟恶狼的气氛陷入了焦灼。此时在一旁突然一声巨响传了过来，在烟雾之中，两位庞大的肌肉男出现了，黑光跟性感囚犯出现了。看向远处， King 还在，恶狼也在。黑光脸色阴沉看着恶狼，恶狼很是不屑，哦，这不是被我击败的两个手下败将吗？我正发愁没人呢，这么急着跑出来是想再一次被我打败吗？此时的黑光已经找回了自信，没错，我是被你打败了，肉体跟精神上都受了不小的打击，但是如果就这么过去了，我恐怕一辈子都站不起来了，所以我要拼尽全力再一次跟你战斗。那可真是勇气可嘉，那只是靠勇气这种东西什么都改变不了，当然我倒是很乐意再痛扁你一顿。我是英雄，不管结果如何，我可能会输，但是我的身体告诉我，我必须战斗。黑光的肌肉黑得发光，爆发了强大的力量。就当黑光打算跟恶狼开战的时候， King 发话了。黑光，性感囚犯，你们来得正好，之前我没有及时赶到，等我赶到的时候，其他英雄都已经倒下了，正好你们来了，有些英雄的情况有些严重，你们先把他们送去救治，剩下的交给我来处理就好了。黑光惊愕了，难道你打算一个人对战恶狼吗？你可能不了解情况，我跟他交过手，我最清楚，这个家伙不是一个人随随便便就能对付的对手，即便是地上最强的你也不一定有把握，我的肌肉还从未像是这样被破坏过，这个家伙一定是我们合力才能打倒。这个你就不用担心了，交给我就好了，很快就会解决，你们在不在都无所谓，这边有受伤的英雄我也放不开。看着黑光还是坚持，性感囚犯劝说黑光，算了，King 既然这样说了，肯定有把握，我们在这里的确也帮不到什么忙，先去救助其他英雄吧。那可是 King 啊，相信他吧。恶狼看着黑光跟性感囚犯打算去救助其他的英雄，喂喂，谁说你们可以走了？好歹要给一个有觉悟的英雄重新振作起来的机会，再说了，走不走不是你们能说了算的，你们当我不存在吗？不管今天是站着的还是躺着的，一个都别想走。说完，恶狼直接朝着黑光攻击了过去，就当要击中黑光的时候， King 一拳打在了黑光的面前，恶狼赶忙闪躲拉开距离，不愧是 King， 真是不能大意的对手。 King 让黑光性感囚犯赶快去救助其他英雄。黑光跟性感囚犯在救助其他英雄的时候，性感囚犯有一丝疑惑，小黑，你见过 King 的战斗吗？黑光表示没有，性感囚犯也没有见过，好像其他英雄都没有见过 King 战斗的样子，性感囚犯很是好奇，真想留下来好好看一看。为了与怪人协会的战斗，英雄协会记录在内的绝大多数英雄都会根据某一突出的自身条件而专注某个领域，这就相当于英雄的属性在不断战斗过程中成为自身的标签，比如原子武士、闪光的弗莱士、毒刺就可以归为一个标签，性感囚犯、黑光、背心尊者就可以归为一个标签，金属骑士、魔鬼改造人、驱动骑士可以归为一个标签，但是这些标签也有被敌人利用的风险。当英雄们对战有准备的对手，根据相信的原则被针对，其引以为豪的标签就没有了作用，比如黑金对战原子武士，流浪地对战僵尸男，丑陋的大总统对战甜心假面，几乎没有什么英雄能在任何的领域做到没有死角。专门针对弱点的战斗在英雄活动中也是小概率的事件，作为备受关注的英雄，英雄的战绩、日常生活都会成为民间的谈资，但是 S 级第七位人类最强的 King 相比其他英雄，尽管作为英雄协会里最为被认可的英雄之一， King 却有着与其称号不符的神秘感。尽管 King 在以前耀眼的战斗中被人冠以最强的称号，但是没有任何一个英雄亲眼目睹过 King 的战斗，
King 本人也从未提及，甚至因为其低调且高效的手段，目睹 King 这推怪人的目击者也寥寥无几。人们对于 King 的认识也仅仅只是一些民间加工过的传闻，不论是不是本人有意为之，也更加激发了民众的好奇跟讨论的力度。包括很多英雄也好奇一件事情，最强的那个男人到底是如何战斗的？以绝对的力量优势简单粗暴的正面击溃对手，还是说传说中的 King 的气功奥义焚烧对手，或者像是传闻一般仅仅靠着帝王引擎引起的致命共振，不需要移动一步就能将对手从内部彻底破坏？不管对于人类最强的战斗版本有多少，大多数只是传闻而已，但是有一点是公认的且毋庸置疑的，永远直面对手，以帝王的姿态消灭任何敌人，灾害等级在 King 的面前毫无意义，人类最强至今未尝一败，这就是 King 没有任何的弱点，站在英雄协会顶端的男人。但是这一次在 King 跟饿狼对战开始以后的三分钟里，人类最强一直被处于压制的状态，而且饿狼一次都没有被击中过，最强的那个男人遇到了最大的危机，不败的神话 King 面对神级灾害饿狼，这一次还能像是往常一样轻松应对吗？我是羽翼，一拳超人同人作品 King 大战怪人协会，我们下期再见。